老公，小新约我去泡温泉，你去吗？哦，我就不去了，这工作也没忙完，过两天呀还要出差。这样吧，我给你攒点钱，你玩得开心点。好，过去了。那行，我到了以后给你打电话发视频，你记得接啊，拜拜。小新，你怎么才来呀？我都等你半天了。啊，我刚刚和我老公说了一声。哎，你这车上怎么还有两个男的呀？啊，那个呀是我的男朋友，这个是他的哥们儿。我想着咱俩这不是难得出去一趟吗？我男朋友呢最近跟了个项目，特别的辛苦，我得带着他。但是他这哥们儿呢，非得要去。哎，你老公他去吗？哦，他有事就不去了。啊、哦，我呀是嘉欣她男朋友的兄弟，来，坐。我兄弟帅吧？八块腹肌，小鲜肉。哎呀，你真讨厌！来，雅丽，快上车。喂，李总，那个钱怎么样了？这不最近跟进了个新项目吗？行，好嘞，谢谢啊。你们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走吧，咱们人多热闹呀。再说了，这泡温泉人那么多，你怕什么呀？还是下次吧。哎，这什么人啊？不行，我得给她老公打个电话。在这装什么装啊？喂，喂，谷哥，你家雅丽是怎么回事啊？明明约好的泡温泉，这怎么就跑了呢？不对呀、啊，她走的时候还很开心呀。啊，这不我带着我男朋友还有他哥们儿，他可能担心吧。要不这样吧，晚上我组个局，你自己过来，我带我几个弟兄们，到时候就当给你赔礼道歉了。我可不去，我是有男朋友的人。这要是出去出了什么事儿，那我可怎么办啊？那你给我装什么蒜呀？什么玩意儿？喂喂，老公，忙完了。哎，老婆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本来约好的跟小新去泡温泉，可是谁知道她把她老公也带上了，她老公还带了一个兄弟，我不想参与他们的事情。哎，对了，老公，你想吃什么呀？晚上我给你做你最爱吃的糖醋排骨，咱们两个人小酌几杯。老婆，谢谢你啊。这夫妻之间哪有那么客气的呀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最近你也特别的辛苦，我也很是心疼你。老婆，其实你不用想我的，泡温泉那么多人，我也不会瞎想。人多我要懂得避嫌啊，你工作那么的辛苦，为这个家付出的也很多，都说家有贤妻无横祸，我要做一个好妻子。跟你在一起，我必须要懂得分寸。相爱让我们走到了一起，两个人必须相互理解，相互坦诚，才能共度余生啊。老婆，谢谢你，有你真好。